那接下来我要推荐大家一个快速撰写网页原始码的工具哦，它是外挂，对，不单纯是只有游戏有外挂，Adobe 软体有外挂啊。那怎么安装外挂？好，这个扩充啊，点开，待会它就会打开一个界面啊，然后里面就会显示说，你现在电脑里有什么扩充啊，Photoshop 也有啊。如果你是从开始功能表啊，也可以稍微找一下啊，这个图示Photoshop 的外挂啊，其实也很方便啊。我们开一张新的档案之后做网站。如果老师有讲到那个蓝格系统我们可以利用像这个快速建立一个就参考线就帮你画好这一栏然后栏距一栏一栏12栏像是一些网页看它这样其实好像还蛮有变化性蛮有特色看好像都很不错，但是全部都是用蓝格系统做的全部都是一栏一栏的这就是蓝格系统排版的时候会用到就是平面设计衍生到网页设计然后也有强大的色票这个是 Adobe 内建但是不知道从哪里打开，我莫名其妙就打开了色票可以找你要的颜色RGB 都配好都是蛮漂亮的颜色那今天要讲的是 Dreamweaver 的扩充叫做 Zencoding Zencoding这边只介绍一个基本方式，就是展开因为进阶的真的有点复杂它这边有很多一些神奇的特殊的按法那我们先不管它那我们现在这 Downloads 这边去找还有什么 For PSP 的 Notepad 加我们要找到这个 For Dreamweaver 点开MSP 档把它 download 下来那在学校的作业系统我试过跟玛雅冲突，所以酷用这个东西我的电脑的话就是直接点开就好了但是因为玛雅冲突，你装玛雅再装 Dreamweaver 两个会抢这个档案所以你就选这个安装然后去找到那个刚才抓那个档案Zencoding 打开然后他就问你说同不同意都英文我也不知道他写的什么这个应该是 NIT 的所以把这改一改拿去卖也可以了不要管它同意就对了问你说要全部装给大家还是自己随便自己用就装给自己安装已经重新安装为了让它产生效果必须重开 Dreamweaver 重开这个关掉然后 Dreamweaver 也关掉再打开的Adobe 软体的越做越废开好慢龟速开启中稍微等它一下那个系统很不错其实很多网站都还是有蓝格系统只是每个网站用的系统不太一样传统是960然后比较现代化是 Twitter 工程师做的Bootstrap 这个就神奇了这个东西手机看它就会自动对应这就是强大的地方你叫它 responsive design 老师之后会教大家用那个 jQuery Mobile 但是这个没有这个位因为这个用 CSS 就完成
这一块 Mobile 是用 JavaScript 完成的，它看起来比较像 App。Dreamweaver 到底有没有开到？现在没开到。好，我们现在打开了，现在是有神器加持的 Dreamweaver。我们打开一个网页。现在我想写一个 HTML5 的网页，该怎么做？HTML 冒号或是第5版画一个 head one 画一个 headline level one 最大的字，然后加一个段落太棒！只要写这样子，Ctrl 加 Y， 按错个 Ctrl， 因为可是 Command 加 Y。再按一下那个逗号键，太神奇了源码码帮你产生了你看 ，Hello， 我的，然后呢，title 也可以加上去这就是这个神奇的地方，完全不科学，它就莫名其妙就展开了。好，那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 Zencoding 这个它的介绍还有 Wiki， 里面有很多很邪恶的快速键。Dreamweaver， 我们看一下，这个是介绍那就有一些很奇怪的展开Ctrl 加逗号，简单说，我刚刚按错就对了。因为我个人习惯的编辑器，个人习惯的编辑器是用 Ctrl 加 Y， 然后再按逗号，然后常常还失败这样。我习惯编辑器是这样子。说起来这个它没有帮你设定语系，跟编辑器不太一样。那就不用管编码是 UTF-8，有一个 title， 然后 head one 跟p 段落好，现在我要加个 head two，headline two 然后再一个段落 ，tab 不鸟我，他说 Ctrl 加 tab 也不是嘛对，那就是 Ctrl 加逗号对，那就对了再来就自动帮你展开，这是可以快速展开，所以如果你练到最强状态的话，那个网页听说有人可以一行，然后就把整个网页的那个 HTML 都完成真不像人那它有什么什么 CSS 相关的重新命名一个 tag tag 其实就是这个元素了应该是没记错然后那些调整数值然后做表格，那表格其实超烦的然后什么 table 打原始码用软体就是按完设定几栏，然后几列就结束，但是写原始码很麻烦什么 table， 然后又要 head 有没有 table。要这样，这超麻烦的那 Zencoding 可以怎么做？Table， 下面有个 head， 然后这个 head， 我们挂号4则运算，还可以这样的，然后有3个 th 3个栏位然后再加什么有个 body 表格内容然后body 和内容，然后有好几列对，这边应该还有再给它一个列一列现在是2列，然后我要3列这3列里面呢就各有3个栏位然后把它展开，然后惊悚的表格就出现了，这样看不到，我们可以设定一下它的边线然后来设定个宽度33%宽度
按上它，这样应该是能稍微看到点东西。啊，这是微小表格。那就把整个表格设定100%的宽度，然后30%的高度。那我们就可以看到强大，标题列，然后再来产生了3列，然后各3栏，这就是什么 encoding 的胜利，瞬间就把你的卷尺码展开。那边还有一些什么奇怪，就可以帮你补足啊，用这个 Ctrl 加 H 好像是包覆吧。反正是说，就是说什么H1，然后，其实我也不知道这个该怎么用。VC 这样做下去，好吧？他不跟我解释是怎样，还是要反白，再次跳开，所以这不科学。好，那这还有很多奇怪的特技，大家可以研究一下。哦，这边有一个不错的，IE 看得懂这个很神奇的东西啊，你就可以用这什么 CC， 然后冒号 IE8、IE9，那里面可以放那个针对 IE9 去调整补足的那个 CC 语法，这就是特技啊。我们可以看看，这边应该是 CSS 用，这个也有 CSS 用的用的产生了，这可能在写起上才有效，不要管它啊。你要用 jQuery 的话，还蛮不错，快速键，太神奇。好，这就是 Zen Coding。我是记得在我习惯用编辑器上是有办法，就是好几行然后合体这样。可能是之后哪天发现，反正我现在只会用展开这样超可怜的，只会用展开。